我有句话要对大家说，快点！过了今天，黄金道上就没有曾老大了。成亲以后，我就金盆洗手，退出江湖，过我们自己的小日子去。大哥，兄弟，不要再说了。来，是兄弟的，就喝了这碗酒。 师兄，师弟给你道喜来了。 兄弟，祝你和嫂子结为秦晋之好，琴瑟和鸣，祝你们子孙绵绵，借师弟吉言。坐。师兄，今天你过完你的洞房花烛，明天就跟我回警署自首吧。自首？ 像你们警察，如果你这要这么讲的话，就别怪我不讲师兄弟的情义了。我必须把你缉拿归案。朱一树，警察就可以六亲不认吗？有本事你今天就把我带走。师兄，你别逼我。逼你，今天就砍了你！天哥，大哥。 警察来了！大哥，别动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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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你把警察带来的，师兄，你听我说，你们已经被包围了，放下武器！开枪！不要开枪！不要开枪！ 快跟我走！石头哥，你别管我，你先走吧，我又不会武功，我只会拖累你的，你快走吧！走！这是我家祖传下来的袍子，你把它带好，等我回来见你。你快走吧，石头哥，快走！追！是是，快！ 求求你放过石头哥吧！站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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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求求你了，你放过他吧！我求求你！
嫂子，嫂子，嫂子，娇娇，嫂子，娇娇，娇娇，娇娇，你怎么了？啊，娇娇，是你杀了娇娇，不是我，你这个畜生！你别动！别动！放开我！别动！我要打死你这个王八蛋！快点！注意住！我要杀了你！我要杀了你！我杀了你！注意住！是你杀了娇娇！我饶不了你！走！走！走！我要杀了你！我绝对不会放过你的！